首情歌给谁听？哎，当然是给情人听喽。哎，李老师好。小七的歌哈，都我咱去注意，咱去追笑的呢。对啦，做印象的对对哈。是啊，咱敢会当尽情只能播嘞哈。啊，咱非常感谢哈。贵电视台表演，咱东立电视台，即马做出名。小蛋，我要去破处。我那个妈祖跟拜拜。哇，今天呢，那个倪斌倪老师呢，冲着咱东立电视台来哈，和咱的本公司呢，干嘛讲安尼蓬荜生辉的感觉哈？而且呢，代表咱的团队也跟你感谢。嫌你台北都不听的东立啦。啊，你哦，是，哎，啊，今天去嘛，做者咱这观众朋友的哈，嘛我拢总是你的歌迷，细汉呢听你的歌听到大汉的啦，啊，大家拢爱这生长的过程都非常的健康。安尼吼，卡扎一个外号，就妥协的是。高音歌王哦，上加观音咩？哦，咱台湾的歌星吼，因港人咧都于天呐吼、青山呐吼，因即主要都啊伊的学历上悬，他音乐系国立艺专嘛吼。来介绍，侬我咧讲，那你无讲一下。较早阮以前四大天王，四大天王是青山于天谢的，噶话。好，对对对。那个破砖的皇冠军四大天王，尾啊香港有四大天王，结果咱台湾这边政治改革有老四大天王。也有，对，政治人物也是有四大天王啊。因为我都要对上海表演回来，啊，甲杨最近甲杨燕迄个苹果花歌后，诶录一个唱首情歌给谁听？啊，一个唱首情歌祝福你，甲杨燕录的，啊，一个。财神送钞票，钞票啊，钞票啊！本来是我独唱，我即马甲杨燕合唱。好，安尼新的唱片拿出来，金王你也去给我帮着。但是你的歌这么多呢，还是请来听去呢？唱首情歌给谁听？就是你的招牌歌曲啦。在东南，你大陆啊，真厉害啊！我可以说是百听不厌嘛，哦。谢谢你，每一个人拿我。你讲明天是情人节，哎，是。最唱这。唱首情歌给大家听，给大家听，祝福双双对对相爱到永远啊！是是，是感谢你哈，你大哥也够有代志哈。哦，后面的行程嘛是做完的啦哈。啊，我招人金红哦，阿妈乡民代表以后来选这个议员，好，啊，我这请也足一样关心你的支持。我先选议员哈，啊，议员选了再来选议员啊，议员呢，反正终归一句就是祝咱的金红老师呢步步高升啦哈。哟，感谢啦哈。啊，今真感谢各位啊，做咱当地的电视观众，啊，现场观众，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，多谢各位。好，感谢，谢谢，感谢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倪老师哈，安尼比较因为听天的关系啦，所以呢，我们只能听一首歌曲。对啦，阿妈真无彩安尼哈，因为这个歌吼，真久冇听到啊。但是百闻不如一见，一般拢讲哦，倪斌倪老师哈，啊，今日来当来亲自看到一本人，庐山真面目。是啦。都是那条唱首情歌给谁听哈？那条我记得民国大概64年，那阵都我阿红哦，金门过来读册，是啊，哈，啊，那阵我也记讲吼，我拢倪大哥带阮出去，啊，我拢后壁离后台负责唱中那段，哦，几句啊尔，都两小节尔。这个建造的时候咧，敢那负责安尼尔。哦，咱来当唱的那段，干嘛当足满足的呀？好啦，感谢阿姨吼，咱后壁歌。要唱歌的话，咱这好比个作词。对，而且呢，因为呢，你陪咱的倪老师在当的，你嘛爱陪一照。是，我带哪个陪一照哈？是，阿姐，我真感谢你嘞哈！感谢，百忙当中抽空来。啊，感谢大家哈！来，咱把解剖先给咱的倪老师，感谢，谢谢。好。